不知道大家在生活中有没有注意到这个诡异的现象，一群蚂蚁正在围着一个圈快速的旋转，并且丝毫不停歇，直至旋转到死亡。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1936年，当时的生物学家施奈尔拉就注意到这一现象，并将它命名为蚂蚁死亡漩涡。经过研究发现，这种旋转的蚂蚁并不是普通的蚂蚁，而是行军蚁，也被称为军团蚁。相对于其他的蚂蚁种类来说，它们最大的区别就在于行军蚁不会筑巢，而是在出生后就不断的移动，在找到猎物时发起群体攻击，吃掉猎物继续前进。如此一来，便为死亡漩涡提供了条件。由于蚂蚁中的工蚁没有视力，或者是将复眼简化了成单一镜片，因此在行动过程中会有着一只领头蚁带队，它会分泌出一种名叫费洛蒙的特殊气味，让后面的行军蚁靠嗅觉跟随。而一旦领头蚁迷失了方向，后边的整只大军便会陷入迷途。如果运气好，领头蚁找了方向还能继续前进，可一旦问题严重，就会出现死亡漩涡的场景，无数蚂蚁在原地转圈直到累死。有相关记录显示，人类发现最大的死亡漩涡超过了360米宽，这就意味着光是最外圈的蚂蚁跑完了一圈就需要整整2个小时。而这种动物习性也毫无办法，属于行军蚁进化中暴露的最大缺点。屏幕前的小伙伴们，对此你们有什么看法呢？